哎，刚才你那个怎么了？怎么嘛该？连两个你都唔提哦？你还应该唔提个？当然咯、哦，问阿童个命不很假个哦。我老人讲哦，该两人啊，就为土地测量局派来做体系图个重测工作。体系图个做哪个喏？你啊，你就唔提哦，改到一位新路唔提啊？哎呀，你都凊彩讲个。体系图啊，就系记载啊，每一块土地所在个位置啦、形状啦，给这个关系基本图面啊。哎，体系图没做出去嘞，怎么还搁做重测呢？因为啊，目前地震事务所使用个体系图啊，就系日本时代留下来个浮图。你是想看嘞啊？过了90多年的时间啊，这条体系图大部分啊，就烂嘞烂嘞，看不清嘞看不清。因为啊，就传到家底了。哦，这样行了。哎，你有俩机会啊，去看一下诶，等下再来行去诶。同时啊，以前嘅测量设备啊比较较差，两个弟啊。加上呢土地啊，经过人为啊，老时间变通啊。所以呢，常常啊，为抽身啊，体系图了土地位置啊，都冇重要。哎，俺们去飞机没？嘿呀、啊，就像鸽子的莫名，然后紧急的求佛，全部就系啊，体系图冇准确引起的问题啦。所以啊，一个个土地鸽子的问题啊，播种啊，人民的权益啦，就系呢，体系图。上车的主要目的啦、啊，你看，那一条岸啦，那条测量人还真够辛苦哦。啊！啊，辛苦？该黑做安尼俩位哦，黑多个偏远个地区啊，爬山越凉，风吹日晒也要做，因为啊，体系图上车啦，是一件非常重要的工作。